好，来继续来看苗栗市有一个小家人啊，骑机车到一个路口，突然间常常就来倒弯，结果后壁两个骑机车的老先生着青惊，未付险转来刹车，其中一个单老先生重伤死亡。法官认定，就是这个小家人啊，凊彩就来倒弯，害老先生着青惊。 当下刹车来死亡，所以用过失致死罪，甲这个小家人啊判刑10个月。相片当中，三台机车卡伫路中，两台机车倒伫涂骹，物件嘛落伫涂骹。红色机车又搁流出来，造成机车倒来原因就是这台红色机车。 红色机车是苗栗市一位姓杨的小姐骑伫路中，向伫路口的时阵要倒弯，造成两位对伫后壁的老先生未付险，摔伫涂骹。其中姓陈的老先生送病院了后，要是过身。 法院判定造成姓陈的老先生死亡的原因，就是姓杨的小姐向倒弯，和老先生惊到未付反应，才累残。法官没有认为说是有撞击，但是他让他重心不稳倒地啊，当然是有过失。那本件送复议的结果都认为。 完全是被告的过失。法院认为，姓杨的小姐一直认为家己无罪，嘛无和死者的家属和解，态度无好，所以判刑10个月，会使上诉。如果是我的心情的话，我觉得这样判也不算很重，觉得这个合理就对了啦哈。对啊，不该转弯的时候转弯了，都不打方向灯，是随他高兴。伫路啊，向违规倒弯，就算无直接甲别人弄着，毋过造成后壁的民众惊到累残死亡。控判有罪，民众嘛拢讲真合理。警方嘛要提醒骑士有驾驶人，爱遵守交通规则，避免变做肇事者。